村楼长一抹清愁，记忆落山，你我若见乱了谁眉眼，兜兜转转无事出现，却难辨世间真假，时间尽头与你相守无所求，蓦然回首时光搁浅凝春短，风雨凄寒驻足石板，谁泪流满面，长夜漫漫深深轻叹，唱不尽孤才是君上名正言顺的，谁看到孤的污点，谁就得死。你这是要做什么？杀光群臣，孤再聘群臣。你疯了？殿下之手，此生无憾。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
要这一切有何用？你以为我稀罕你的爵位吗？一直以来，你什么都有，而我呢？我只要经历。但是到最后，我什么都没得到。为什么要把我逼到这个份上？就不要再叫我娘娘了，咱们你我相称。若相识即无所不巧，唯独这座娃娃是我从小学到大的，你看他跟你像不像？必定心意不离，不问爱情。恩人，你可曾记得我？每次见您都是那么特别。不丑不丑，你弹得特别的好。我觉得你和这府里的人都不同，只有你给人的感觉是自由自在的，弹琴作画风雅快活，着实让人羡慕。如果我有办法能把你带出去，你愿意跟我走吗？青林，我以为你和他们都不一样，没想到你和他们都一样，只是你更让人看不懂。青林，你要相信我，我绝对没有想过要害你。委屈一句，你以为我稀罕你的爵位吗？一直以来，我只要青林。直到最后，我什么都没有得到。就算千百年不相遇，再见面时也难。这画中的风景虽美，却不及真实的风景。我也好想去看看。
在恐惧中了吧？你还能恢复巫力？跟我回巫族，接受处置吧。谁要跟你回那个麻雀大的海岛？你七七，今天我就叫你下去陪师父，那你也得要打得过我才成。好啊，接招吧！黑巫术，雪姬，快打断他！得以血剑者，得天下。这一些力量也足以杀死你们全部的人。Yeah!
朝遣散后院妃子，仅留丑青离一人为妻。高太妃因继王之死疯癫，此生尽卒于善泽殿。林万山、左总督因密谋造反，天子命满门抄斩。这边呢，哎呀，娘娘，这些都是你不知道。你怎么现在回来了？对不起，君上，奴婢拦不住娘娘。你藏什么呢？送我的。我看看。哇，没想到一个人布置这么慢，本来想给你个惊喜的。我都已经是你的妃子了，你送我嫁衣干嘛？那次不算，你不记得，姑也没什么印象了。那你是想让我重新再嫁你一次喽？哎呀，去。你答应吗？哎呀，就这些啊？怎么会？姑还没有布置好呢。你先回答。我。等，还有一样东西要给你。飞燕，举行完婚礼，就办册封大典。答应我好吗？不会是因为这个飞印吧？
那不行，你得重新考虑。给我，哪有人把定情信我拿回去的？我答应你，是因为我爱你。他都把我们关大牢里了，他都快快快快，再来！我那是为了保你们性命。那牢饭太好吃了，我都吃胖了。是，就是。情理还认俺当爹，还是自己闺女。是是是，您请坐，请坐，请请请。来，洛兄，请，请。喝酒，绿瑶，我可是把师妹交给你了，你一定得好好对她。那是自然。来，君上，臣敬君上一杯。请请请，姑有些醉了，要回房歇歇。酒真好吃，慢吃啊。这就走了，君上，您这酒量不行啊。别让青离等得着急。来，洛兄，来，咱俩喝啊。今天得多喝几杯啊。看来我们是来晚了。嘿，来，四把，干，来，不错，好久不见。听说你接任了北苍王位，女王陛下。对啊，本来你就配不上我，现在更配不上了。哦，是吗？那你为什么还戴着这同性链？这个呀，戴习惯了，懒得摘。戴季斯啊，我们陛下呀，老喜欢这铃铛了，没事就摸，你看颜色都掉。就是，自从上次一别，你再也没见过我们陛下。吃都动不上你的嘴。来，给你倒一杯。没想到他们会办这么简单的婚礼，本以为以义齐王的性格会全程大喝个半月什么的。那不错。你喜欢这样的婚礼吗？关你什么事儿？现在三地通商，有很多事啊都需要商量，所以我觉得咱们俩以后还是要多见面好。为了两地发展，本王勉强同意。你有想我吗？想吃哪个？不饿。新娘子在哪？那边。那我们一会儿去闹洞房吧。干嘛？我看看新娘子，学学怎么嫁人。
你就这么想嫁人？是。好。哎呦，君上到了，君上到了！哎呦，琪琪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！为夫来。哎呀，君上，哎呦，这门还没开呢，您当心撞着啊！哎，你怎么来了？北苍王陛下他们说要来闹洞房。哎呀，都喝成这样了，闹什么洞房啊？叫他们别来，别来。对，其他人都不准进，只有孤能进。哎，就来来来，君上。走，灌渭水，灌灌。琪琪，姑吓到你了吗？那个烫，琪琪，琪琪，你怎么了？你看着锅，你看着锅，怎么了？你耍锅？平时不是挺聪明的吗？怎么这么容易被骗？那还不是因为你，吓死姑了。只要你愿意，姑就会一直上你的当。怎么说的这么好听？那就不说。别闹。失去。